从前从前，有一位名叫小明的小男孩，他很喜欢问问题，总是想知道更多的事情。一天，他听到了一个神奇的软体，叫做 ChatGPT， 可以回答所有他问的问题。小明好奇地下载了 ChatGPT， 并开始问一些问题。 ChatGPT 非常聪明，能够回答小明的所有问题，甚至包括一些他不曾听过的事情。小明开始觉得ChatGPT 非常神奇，并决定分享给他的朋友，他的朋友们也非常感兴趣，开始询问 ChatGPT 各种问题。他们问了如何让植物长得更快，如何做最好吃的披萨， ChatGPT 都能够给出答案。小明的朋友们开始感到非常神奇，并且对 ChatGPT 产生了浓厚的兴趣。 ChatGPT 让小明的朋友们感到很有趣，他们开始研究 ChatGPT 的功能，并且发现它不仅仅能回答问题，还能够学习和成长。他们决定使用 ChatGPT 来帮助他们学习更多的知识，并且在生活中遇到问题时可以找到答案。小明的朋友们开始爱上了 ChatGPT， 并且分享给他们的父母和老师。 ChatGPT 帮助了他们学习更多的知识，解决了许多生活中的难题，让他们感到非常神奇和有趣。现在 ChatGPT 已经成为小明和他的朋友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因为它让学习变得更加有趣和容易。他们每天都在使用 ChatGPT 学习新知识，成为更聪明的人。看完这个故事后，我们已经初步了解 ChatGPT。 总括来说， ChatGPT 拥有以下几个特点。第一，超级聪明。 ChatGPT 是一个人工智能机器人，可以回答任何问题，并且可以学习人类的知识和语言，因此它非常聪明，而且能够不断进步。第二，学习能力强。 ChatGPT 不断地学习人类的知识和语言，因此它可以回答各种问题，并且能够与人类进行对话。第三，多语言支援。 ChatGPT 可以支援多种语言，因此人们可以用不同的语言来问问题，而且 ChatGPT 可以用相应的语言来回答问题。第四，24小时在线。 ChatGPT 是一个在线机器人，可以随时回答问题，因此人们可以随时随地使用它。第五，应用广泛。 ChatGPT 可以应用于多种领域，例如教育、医疗、商业等等，它可以帮助人们解决各种问题。由此可见， ChatGPT 是一个非常聪明、有学习能力、支援多种语言、24小时在线且应用广泛的人工智能机器人。它可以回答任何问题，并且可以帮助人们解决各种问题。